到通知了吗？香港要取消2500元的教育津貼，這可是全港所在讀學生，無論是官津、直資、私立學校都可以申請的。突然之間覺得蝕咗2500蚊啊！唔使擔心，呢度仲幫大家準備咗9項嘅教育津貼，最高咧可以拎12000蚊喎。幼稚園、小學、中學都有㗎，家長咧快啲截圖保存啦，轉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仔。不過咧都要提一提大家，以上咧9項津貼咧係需要提供入息審查同埋家庭情況㗎。如果想申請嘅家長朋友仔咧要研究下啦。雖然呢取消了香港中小學的教育津貼，但對整體的香港教育來說呢，還是非常香的。經常有家長呢問到悠悠學姐，內地港寶來香港插班，不同預算可以選擇哪一些學校呢？那今天呢就從學校預算給大家盤點一下。先來說學費預算為0，可以選擇香港的官津學校。呢啲學校咧係唔需要交學費嘅，比較出名咧好似有英皇書院、大沙書院、大連田中學等等啦。將來呢升學方向也是以港八大為主的。如果學費預算在5K 到7萬，也可以選擇香港的直資學校。咁呢一類型學校咧就係性價比超高啦，開設的課程體系呢也是相對豐富的。除了 DSE 和 IB A Level 可以選擇，非常出名的呢有聖保羅男女中學、拔萃女書院、盛世體反書院、培僑書院等等，大部分呢都是內地家長來香港會首選的直資學校。詳細呢可以參考我之前說的這個視頻哦。如果學費預算在12到30萬呢，那可以選擇私立國際學校，主要的課程呢是 IB A Level AT， 升學方向呢也是出國和港前3為主。咁如果咧你想俾小朋友更好嘅銜接出國留學，咁香港嘅國際學校咧就啱晒啦。你預算是多少呢？想給孩子申請哪一類型的學校？如果有問題的話呢，隨時諮詢悠悠學姐吧。快啲關注悠悠，點個讚啦！